出发，拜拜，拜拜。我们终于出发了，现在是11点半，上午一直在下雨，所以我们选择等雨停了再出发吧。那几个朋友一直在挽留我俩，让我俩明天再走，但是我俩想了想，还是今天就走吧，别拖了。Go！ 我们两个现在在万达里面买点东西，好像老李要给狗买那个遮雨布，顺便买点菜。我们2天的菜已经买好了，终于可以出发了。这天气也不知道下午会不会下雨，走吧。自你离开以后，从此就丢了温柔，等待在这雪山路漫长，听寒风呼啸依旧，一眼望不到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穷游的大师兄啊。我们现在已经离开拉萨30多公里了，到达木乡人民政府，到这里歇息一下子，歇息一下，然后我们离曲水县还有20多公里。今天第一天嘛，预计骑个50公里就可以了。今天腿有点疼，可能是跟我歇息了10来天有关系，所以说有些骑不动。一骑的话，这个腿滋滋疼，所以说我们今天就休闲骑吧，再骑个20来公里就差不多了。现在是下午3点，离天黑还早，这边9点多才天黑，所以说也不着急。我们两个刚找个露营地啊，是个涵洞，挺好的。这个位置离马路边还远一点，然后没有那么吵，还很干净。带你看看外头，我们现在离曲水县还有5公里啊。我们今天先不过去了，因为我们的刚才路上被警察给盘问了，又给我俩拦下了，看看我俩身份证、核酸什么的。然后警察叔叔说，我们两个核酸时间有点长了，建议我们两个明天到那个曲水呀，到曲水县做个核酸。然后我们两个又怕晚上到那地方吧做不了，所以说今天就先不走了，明天早上一起来骑一会儿就到了，然后到曲水做个核酸吧。上午的时候
还是下着雨，天气还很阴。所以说西藏这边的天气变化很无常，变幻无常。这有个小房子，我过来看一眼。这屋里有人露过营，那边有人烧过火。太脏了，我们两个就不在这露营，在外头挺好的。那个就是我们的洞，就在这儿吧。今天骑了55公里，我们是中午11点多出发的。我们当时出来前预计是骑60，所以说骑55吧。西藏这边现在才4点多，你们看那太阳在什么位置？离天黑还远得很。我们因为我歇了10来天呢，今天领丁一骑，我这个腿啊，滋滋滋的一直疼，所以说我们刚出来这2天就少骑点吧。先休息休息，一会儿我们简单搞点晚饭吃，挺好。最主要是我们今天这里干净。这个地方希望不会下大雨啊。这个地方下大雨，它绝对是洪水河。下大雨绝对是河，这都是河水冲的干干净净的。看这个天气应该不会下，应该没有问题。哎，油真美的，真没了，应该是掉那房子里。切个小米辣，虽然说是辣。那小米辣挺贵的。2个。你看不需要，长毛了。都是用筷子。有，高里头。哎呦我操！行。哎呦我。有水。到了，这还没到呢。搞里头。哇！好。这个肉稍微腌制一下子，比较有味儿。有没有道理？我现在就闻到味儿了。好，调料搞里头。就是土豆不好熟啊。土豆洋葱炒肉，完美。可以，那我来倒了，都往里倒就行了。烟灰也现在倒。都一起倒。土豆、圆葱、高丽。好。土豆不好炒熟，没盖儿。有盖儿好一点。我们的饭已经焖好了，现在就剩我们的这个土豆洋葱炒肉了。
不过这个也很快啊，估计再有10分钟也炒好了。有点炒不熟，实在不行。现在这个土豆啊不是很好熟，然后我们还没有锅盖，所以说就这么咕嘟一会儿吧。土豆熟了就好了，就可以开吃了。我们还剩了一些饭，剩一些菜。明天早上我俩给他插点粥，吃点菜，正好。哎，休息休息。啊。啊！你们看看这个云彩，大家看这边情况不妙啊，有可能要下雨，这边有乌云。